地球母亲的爱，地球母亲。传导 Pamela Cribb， 译者优二心无畏。挚爱的人们，这里是地球母亲的声音，我热情地欢迎你们每一位。我承载住你，我是你脚底之下的大地。当你在爱中臣服自己时，便是在允许我的能量轻松地流经你。我不仅是你脚底之下支撑住你们的大地，也鲜活在你们身体里的每个细胞之内。你通过我为你提供的身体在表达住自己，而我也在透过你在感受和发现我自己。我非常享受与你一起所经历的尘世生活，所经由的正是你极具个性的人类意识。我现在想对你说，你是否愿意向我解除你所有的防备，把你的身体，把你的感受都完全的托付于我，让滋养生命的力量从我这里流向你。这是我的渴望，请感受我对你的爱所含有的力量。你们每一个人都是我的孩子，而我作为一位母亲非常的珍惜且珍爱住你们每一个。我渴望住你能忆起你与我的连接，并完全的接受我，让我的力量作为一种支撑，让你的生活变得更和谐和舒适。但请你不要试图以头脑来与我连接，而是你的纯然内心。原因是我的能量无法与你那颗已遭到这个世界世俗规则所束缚和影响的头脑建立共振。我的生命力量所对应的是一种最贴近于大自然韵律的节奏。不论何时你以你灵魂的力量和我连接，都需要你首先放手与世俗生活有关的想法和态度，以自由自在的心进入我生命流动的频率中。在这里，我们可以一起轻歌曼舞，一同体验生命原本的真实。在与我的能量亲密连接之后，随后你也与你灵魂的力量，与你的宇宙之心进入到更深入的连接，以你全然的臣服，允许这股纯然而伟大的生命能量从上到下贯穿你的全身，同时触达你的尘世身体和你的以太体，且完全没有头脑思维的介入和干扰。这便是你作为新地球人类的苏醒，你已确认和识别出自己与地球之间的深层连接，也确认了你的宇宙起源。所有这些都以非常完整，没有任何信息丢失的方式被你所经验。这便是此刻在地球上正发生的情形，已有越来越多的人开始与他们的宇宙起源连接，并同时与承载住他们的大地母亲连接。请花一点时间感受或观想，你的人类身体是一个宇宙能量的门户，通过你的身体，这股纯然的能量得以流入地球。你的身体虽然从外表和它的外在形象来看显得非常固态和真实，但与此同时，它也是一个能量体，能引导来自银河中心太阳的能量，并导入到地球的内部。你的身体需要同时锚定在地球之上和地球之内，完全的把你自己与地球建立根植，而且你的身体也需要多个层面的滋养，并不仅仅只是你所吃的食物，也包括非肉眼可见的以太能量。所以，根植在地球之上所关联的是你尘世的生活，你需要让自己的饮食习惯足够的健康，照顾好并且善待你的身体。根植在地球之内所关联的是你与我，地球母亲之间的能量连接，透过你有意识的与我的地心水晶核心的连接，感受我为你所提供的精微能量的滋养。当然，这种精微能量的滋养还包括我行星身体上的4大元素和元素精灵，地水火风以及第5种元素以太。这些元素精灵都是运作自然元素的大师，能极大地帮助你建立身体能量的平衡，也能协助你更好地接收和接引来自我的能量和祝福。通过这些元素精灵们的协助，你可以更好地与大自然产生建立更深度且和谐的频率共振。这些能量在地球上随处可见，你只需看一看你的身边和周围，在花丛中，在草地上以及树林里等等，这些大自然界的地点都有它们的身影。
请拥抱这些能够极大滋养你的能量，也是来自于我的力量。我的行星身体是你此刻的家。不论何时，当你抽出时间感受你和我，地球母亲之间的连接并且根植，我会立刻以我的爱祝福并滋养你的身体，培育你的灵魂之光。你可以花一点时间感受你此刻的需求，以便我以更好的方式为你提供服务。你可以从你的身体，通过以赤脚的方式踩在草地之上，和我亲密接触时的感觉开始。当你以赤脚的方式踩在我坚实可靠的行星身体之上时，一种稳定且稳固的感觉会随即透过你脚底的脉轮中心被你感受到。这里所含有的是大自然未经修改过的美丽和自由，你轻松地感受并体验住这股来自于地球的纯粹能量流动。而且，你完全不需要做任何事才能让它发生，你所需要的只是让自己舒舒服服地坐在或者躺在草地上，以你对大自然和万物的尊重，让这股能量顺利地开始流动起来。感受我地球母亲的能量注入你的脚底，让你的身体回春，恢复能量与平衡，再度充满活力。你与我之间的连接是无法切断的，因为你是大自然的一个固有组成，就像我行星身体上的所有动物、植物、矿物、水和空气一样，都是构成一个完整的大自然所不可或缺的部分。请拥抱这个事实，拥抱这种与自然连接的完整和美丽。这个事实也意味着，当你做完一天的工作，回到家中的时候，你也可以提醒自己感受并回想起你与我、地球母亲之间连接，允许我帮助你清理这一天所产生的负面能量，让你放松并得到恢复。你此刻非常需要以全新的角度重新审视自己的生活，并且以新的能真正有益于你身体的方式和态度照顾好你的身体。对于你的个人意识提升，你的身体有助举足轻重的作用。莫有一副好的健康身体，你将什么都做不了。所以，请你首先尊重并照顾好你的身体。你的身体同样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媒介，让你灵魂之光从这里辐射和体现。你已感受住与我的连接，与大地的亲密接触，这使得你的身体得以接收来自我地球母亲的能量之源。现在，请你想象一股宇宙能量，这被称之为灵魂起源之光的力量，正从宇宙太阳的中心送出，触及你的身体，并从你的头顶注入，一路下降，直至你的心轮。请感受你心轮的光芒辐射，也请你感受身为地球母亲的我在如何亲切地回应从你体内所辐射出的光。我如此珍惜和珍爱从你心间所释放的这股光芒。来自宇宙和地球的这两股能量，它们彼此合作，彼此需要，并非地球上以司空见惯、互为对立的能量。在你身体中的地球能量，在宇宙之光的装点之下，充满住喜悦和灵感，并以联合的姿态环转于你的整个身体。宇宙之光对你莫有任何要求，除了存在于此地，帮助你和地球一起经历一段美丽的重生过程，再无其他。你在这里如此受到欢迎，因为我非常需要你的光，就好比植物莫有了阳光的照射会枯萎一样，我需要从你心中所辐射出的宇宙之光。只是在这之前，我需要你的同意，需要你的认可和接纳。当你信任我，并感受家的感觉，你体内的宇宙之光和地球力量两者间就会开始相互融合，体现出它们各自对你所能起到的最大帮助。同样的，此刻在地球上也存在着男性和女性能量之间、付出和接受之间，以及宇宙之光的源头太阳父亲和我地球母亲之间的融合与连接。请允许这些能量以成对的方式运行与合作，宇宙之父和地球之母，男性和女性，
付出与接收，以及阴阳之间的和谐融合，让你得以完全回归平衡的自己，完全的回家。现在，请你再花一点时间，回顾你每日的生活，看一看哪些地方还存在失衡，需要进行一些调整，然后想象你身体内的这两股神圣能量，宇宙太阳之光和我地球母亲的力量，以联合的姿态帮助你以最快最有效的方式化解，让你的生活重新恢复平衡与和谐。和谐与平衡才是与你生活最直接相关的要素。为此，请你给自己一个承诺，给你自己的内心腾出一个足够的空间，并利用这个空间好好照顾自己，培育一座美丽的心灵花园。最后，我希望你感受你此刻所拥有的强大助力，在你的脚底之下是我，地球母亲的强力支撑和援助，而来自宇宙中央太阳的光与能量，此刻也在徐徐不断地注入地球，给全人类前所未有的基于神圣力量的援助。所以，请抛开你头脑中所有那些多余且毫无必要的担忧，抛开那些由主流媒体所灌输的充满恐惧的错误资讯，仅仅知道你被一股深爱住你的最高力量支撑住，他所渴望的只有你的最高利益。一个新世界正等待住你们每一个人，你们这些已准备好和那些将要准备好的人，将真实地呈现出这个新世界，一颗新地球。这个过程，它此刻正在发生，在我的行星身体之上正发生住如此快速的灵性提升和意识进化，你们正迈出关键的一步，让天堂和地球终于融合为一体。我深爱住你，我此刻正牵住你的手，并告诉你，你从来不曾孤独。感谢你的到来，我将全部的圣光与圣爱给予你。祝平安、喜乐。